举无师傅，论文抄就有，嘛是论文的风波。民众党新的市长候选人高虹安，互人检举讲，伫美国辛辛那提大学的博士的论文，大量去复制伊伫注册会服务期间，甲别人共同合作的研究案。因为高虹安提出美国辛辛那提大学的回函，内容明确讲，这个论文已经经过详细检验无问题，而且非营利目的学术发表，嘛无伫注册会侵权的范围内。美讲台湾的选举无正常，选举选家无人性。我的美国的博士毕业论文在学术伦理上面已经没有所谓的抄袭和剽窃的问题。情绪激动，拍开论文，民众党新的市长候选人高虹安开嘴驳回，讲家己的博士论文无共抄。你今天讲说我高虹安去抄高虹安的东西，这个在著作权上面，其实说真的，我们也觉得这是一个恶意的指控。无论是研究的名称、摘要、导论、方法、图表、资料、结论等等，都有大量这个抄袭，或者是自我抄袭。虽然第一作者，但是也不能独揽所有研究计划的成果。因为高虹安过去做注册会这段时间，伫咧美国读辛辛那提大学博士学位，论文所含别的注册会研究人员共同发表的研究案和论文，真侪张图的内容相像，引起大家质疑。互高虹安起甲甲注册会和美国学校的检验结果提出来，互大家看。如果今天是非盈利目的的学术发表，并不在资策会侵权的这一个范围里面，校方已经跑过相似度是6%的结果，这个是校方他认定的相似度的比对系统。高虹安不是林志坚，我们今天不是像什么中华大学夜间部，然后才要去做台大的这个硕士的灌水，选举也不要选到没有人性。那捍卫家己清白，高虹安妈妈根本是为了选举要改挖乌，年底选前要到候选人过去作品，各拢红搬出来做话题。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赶紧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华视 YouTube 见。